該怎麼初次約會實在極費思量。起初先推我兩次，錯我氣焰都正常。在約定説好，以你數換你獎賞。找一間小店吃飯，浪漫大戲開場。於燭光應笑意裏談談童年提及理想。一到是現身，靜靜懷念那樣。飯後未倦嗎？跟我逛逛再送你歸家。我可以為你關起手機上靈魂對話。怎知道霎眼太多，隻住了錯過了戀我的家。從頭說生錯約他人，要你有出意，心飛不過未走過世間黑夜，就想一見即吻。相襯，何妨從下到就慢慢抱緊。明知偷窺這裏，四個錯這麼強，心急一晚內抵觸到拍手卻重真。古典小說裏優雅的情感情緣，待身份才獻吻。不急於一晚散在心。一針針更刺繡，年華悠悠怎會悶透？風西心燈紅樓，仍攜着你手。初邂逅，喜歡雙雙漫步在夢裏，講坦白實在是沒趣，跟你這一種無涯怨侶，只想約會到8000歲，微醉這。